宋静婷，你给我滚！苏冰清，这辈子都别想走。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先走吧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好久不见呀，姐姐。想不到你这条贱命还挺硬的。你都没死，我怎么会死？还是我的孩子，到底死了？你生的野种，我怎么可能会留在这个世界上？你还不知道，他生下来的时候有五斤重呢，就这么大点儿。脖子又细又长，只用一只手就会把它掐得直翻白眼。你怎么敢？你怎么敢？